凤凰美洲新闻有长荣航空 Star Alliance Member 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让充满回忆的车子房子获得应有的保障 Stable 让你稳健一生，联合赞助播出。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表示，美国退会极度遗憾。特朗普签行政命令改革医保。特朗普提名尼尔森任国土安全部长。晚上好，欢迎收看10月12日的凤凰美洲新闻。新闻首先带您来关注。美国12号宣布退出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对此，组织总干事博科娃就发表了声明，表示美国在这个恐怖主义肆虐的时刻退会，令人极度的遗憾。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当天表示，以色列也准备退出教科文组织。教科文组织总干事博科娃发表声明，表示已收到美国国务卿蒂勒森的正式通知，决定退出教科文组织。博科娃对此感到深切遗憾，声明强调，在2011年美国开始停止支付会费时，他深信双方对彼此来讲都很重要。时至今天，恐怖主义威胁升温，更能体现这种互相需要的关系。这些年来，双方一直深化合作，致力保护人类文化遗产，在世界各地推广教育纪念犹太人大屠杀，以打击反犹太主义和种族灭绝行为。又启动了女童与妇女教育全球伙伴关系项目等等，推广共同理念，对抗仇恨和分裂。而现在全球各地冲突仍在肆虐，此时美国退出了负责推广教育、促进和平与文化保护的联合国机构，令人极度遗憾。博科娃形容，这不单是对教科文组织的一个损失，也是对联合国大家庭和多边主义的一个损失。不过他也强调，教科文组织今后会继续完成使命，并需要所有国家的参与，构建一个更公平、和平的世界。2011年，教科文组织大会投票通过巴勒斯坦以成员国身份加入组织，美国政府随后宣布终止缴纳会费，以示抗议。美国曾在1980年代因不满教科文组织管理不善而退出，2003年重新加入。教科文组织本周将选出新总干事，美国再次退出使选举蒙上阴影。凤凰卫视综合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当地时间周四在白宫签署了一项医保行政命令，希望借此为美国民众提供更多的医保选择和更低的价格。当地时间12号，特朗普总统在白宫签署了一项医保行政命令，这是继国会在未能通过废除奥巴马政府时期的医保法案之后，特朗普政府采取的新的行动。This is why in a few moments I will sign an executive order taking the first steps to providing millions of Americans with Obamacare relief. 特朗普表示，希望通过这项改革为美国人民提供更多医保选择和更低的价格。It directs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and Human Services, the Treasury, and the Department of Labor to take action to increase competition, increase choice, and increase access to lower-priced, high-quality healthcare options. 根据计划，特朗普政府将放宽针对小企业的相关规定，允许他们跨州整合在一起购买医疗保险，以节省开支。此外，还计划考虑扩大低成本短期保险的业务，从而使身处在医保断层的人群获益。但有专家担忧，大规模实行这些新的规定可能带来消极的连锁反应，从而可能抬高身患严重疾病的人的医疗费用，甚至迫使保险公司退出市场。有政府官员透露，这些政策改变需要各机构研究新的规定并征求公众意见，所以可能不会立即生效。美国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的数据显示，目前约2800万美国民众没有医保。凤凰卫视刘森浩华盛顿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12号正式提名白宫副幕僚长尼尔森出任国土安全部部长，接替转任白宫幕僚长的凯利。特朗
朗普形容尼尔森迅速证明了他的领导能力，而他的首要任务是保护国家以及公民的安全，随时可以上任。现年45岁的尼尔森是一名网络安全专家，他曾经在布什执政时期在白宫的国土安全委员会任职，也曾经担任运输安全管理局高级法律政策主管。如果通过了美国国会参议院的听证认证的话，尼尔森将会接下原部长凯利转任白宫幕僚长之后遗留的空缺，成为特朗普任内第二位国土安全部长。好，广告过后我们来看更多的消息。感谢回来，我们来关注一组来自两岸三地的短消息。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在首份施政报告中提出，将会推出科研研发退税，投200万合资格科研投资可获300%退税，余额200%退税。林郑月娥也定下硬指标，5年任期内将本地研发开支占本体生产总值的比率由0.73%升至1.5%，即倍增至每年450亿港元。香港创新及科技局局长杨伟雄周四在施政报告记者会上表示，虽然香港在创新科技的发展上起步较晚，但过去2年的工作已经打下了稳固的基础，政府有决心推动科创发展，令香港在世界科创竞争上成为不容忽视的新力量。香港特区政府多名局长分别召开记者会解释施政报告措施。香港食物及卫生局局长陈肇始表示，配方奶粉目前供应情况较稳定，是时候检讨限奶令措施。行政长官林郑月娥首份施政报告提及会检讨俗称限奶令的配方奶粉出口管制措施，并研究保障香港配方奶粉稳定供应的长远措施。陈肇始还表示，当局会以1年时间全面检讨限奶令措施。在加强基层医疗方面，陈肇始说，很多医院病房都爆满，当局会分析各区所需服务，加强预防疾病工作，舒缓入院人数。在台湾，前几天仍持续炎热高温，但受到东北风和热带性低气压影响，天气骤变。气象局发布豪雨特报，而热带低气压在周四晚上已经发展成为轻度台风。虽然台风不会直接侵袭台湾，但外围云系带来充沛的水汽，台湾这两天都会有强降雨的情况发生。受到东北风的影响，台湾气象局针对局部地区发布豪雨特报，提醒民众要留心强降雨，避免酿成灾情。气象局提醒，热带性低气压形成台风后将通过菲律宾进入南海，对台湾虽然不会造成直接影响，但和东北风交互作用下，台湾北部、东半部和南部地区都会有局部豪雨发生的机会，预计要等到周日降雨的天气形态才会逐渐回稳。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休息过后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财经消息。另外，在财经方面，美国股市周四收跌，金融股领跌。JP 摩根大通与花旗集团公布的财报后，投资者有机会对第三季的财报做出评估。来看今天华尔街股市走势情况，美股周四收低，全天整体呈现低开低走的态势，三大股指均线盘中小幅震荡，那么市场也显现出开始消化各金融公司第三季度财报的数据。那么金融板块是普遍下行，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在刷新盘中记录后是收跌31点，其中波音公司的积极贡献最大，而高盛的负面影响最大。标准普尔500指数也在创记录新高后收跌近0.2%，其中电讯类股以及能源类股是领先下行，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也是下跌约0.2%。那么周四黄金期货价格是收于两周以来最高的收盘价，原油期货价格在全天低走后收跌，盘中跌幅一度达到2%，而美元指数是基本持平。美国国债收益率在周四是出现下滑，两年期国债收益率下降至1.517%，而十年期国债收益率是徘徊于2.327%附近。那么周四呢，市场是迎来了更多的经济数据。美国劳工部数据就显示，上周首次申领失业救济人数下降了1.5万人，总
体人数下降至24.3万人。那么今天上午，花旗集团以及摩根大通是公布了自己第三季度财报，财报显示两家公司的业绩均好于市场预期，但摩根大通的固定收益营收是大幅下挫了27%。那本周仍计划公布第三季度财报的主要金融公司包括美国银行以及富国银行等。以上就是星期四的情况，凤凰卫视陈清伟纽约报道。我们来关注今天世界各地的全球财经指数。另外，在社区新闻方面，华裔女企业家 Vicky Chang 捐助西圣盖博谷男孩女孩俱乐部，14名清寒高中学生今年暑假游览台湾。受捐助的学生日前分享了影响他们人生的宝贵经验。专门帮助清寒儿童及弱势儿童的非营利机构西圣盖博谷男孩女孩俱乐部于10月10日举行新闻发布会，邀请媒体来了解并分享华裔成功女企业家 Vicky Chan 女士帮助美国清寒学生共14人飞到台湾享受不一样的人生体验。所以那个钱不是很多，可是对一个小孩可能影响他们一生，最少他们对中国的文化认识了，可能对以后的中国人在美国看到，他会觉得是很 friendly， 觉得说啊、哦，我去过你们国家，不一样的，所以这一点比较重要，我觉得。俱乐部主席郑景年表示，让贫困学生到台湾去体验不同的多元文化，也许会影响他们的一生，改变对于在美华人的看法。据了解，这些学生中多位来自单亲家庭，是从俱乐部众多清寒学子中通过作文比赛选出。It was very impactful and personal because I know that my mother would have never, she couldn't have afforded that on her own. And you know, just to be offered a trip like this, and because I wrote an essay, this is just amazing.Vicky 张女士这一次亲率西圣盖博男孩女孩俱乐部14人在台湾的校外教学，参观许多文化博物馆、民俗艺术馆以及世界著名的琉璃工坊。一群学生跟着老师们在艺术家张毅以及杨慧山的指导下，现场学习制作琉璃艺术品。Some of the sightseeing places that you can see in Taiwan is Taipei 101, which is like one of the largest tower ever, and When you go on the top, it's very like, you know, you're like on the top of Taipei 101. And it was like a very memorable moment because, you know, you're on the top of a large tower. So, yeah. And another thing about Taiwan is the night markets, which I really enjoyed because, like, you don't just see night markets in America. It was very, like, different experience for me.西圣盖博谷男孩女孩俱乐部介绍，他们将在近期内展出一些学生到台湾制作的琉璃作品，和大众分享这趟文化交流的结晶。凤凰卫视王豪、陆梦，洛杉矶报道。我们来看一下未来24小时的全球天气情况。以上就是这节新闻，详细的新闻内容请登录凤凰新闻微信平台，感谢的关注。
凤凰美洲新闻由长荣航空 Star Alliance Member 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 Stay Far 在不顺时保护你，顺遂时帮你省钱，让你稳健一生，联合赞助播出。